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洛洛，欢迎收看《高级星球生存》第27集。哥，熔岩巨人会消失，这星球岂不是废了吗？要不我改成别的吧？你想改成啥？冰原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行，你说怎样就怎样。我先把硫磺岩换成冰块，天黑了，先睡一觉。哎呀，你这男的呀，还躺在地上挖床，我这见到划水的人都看不下去了。冰块上面铺一层积雪，然后再来个小小的冰山，这四四方方的也太规则了，挖一点下去。那个不着急啊，我们得先找冰原。可是不应该先把它围起来吗？万一养的冰熊掉下去了怎么办？不会不会，他们才不会那么傻呢。我怎么觉得你在骂我傻呢？不不不，他们没你傻啊，呸，你没他们聪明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故意的？嘿嘿，口误口误啊，你别墨迹了，快来找。哇，神殿，正好忘了带能源核心。不用问，哥哥肯定也没带，不信再试试。哥，你带传送舱了没？哎呀，我忘了。你不会也没带吧？我可不是你，这么重要的东西怎么可能忘记？你看，我从来不骗人，我说带了就肯定带了。我的天哪，可算是找到冰原了。你敢相信我找了他2001夜呀？在这期间，哥哥都找到了四座火山。放上传送舱，让哥哥赶紧过来。哥，其实我没太搞明白，我们为什么要找冰原呀？训冰熊呗。为什么要训呢？养野生的岂不更好？所以你想告诉我冰原白找了？也不算白找吧，比如冰原的风景就挺美的，而且罐子也挺多。但是我这老彼得有点消极怠工啊，哥哥的小彼得都砸了两只冰熊和一只迅猛龙了，我这啥都没有。到最后我也只砸到一只冰熊，把它放进去。哥哥还放了两只团子呢。完了完了，它快掉下去了。嘿，哎，吓死我了。我就说它不会跳吧，这上面好多雀鹰啊。对呀，到处都有，但是这个冰熊它两条腿都悬空了，看得我紧张兮兮的，还是别看了，这进行也太平了，我把它修改一下。哎呀，这都啥玩意儿，我忘了积雪也是占一格的。好了，就填这么一小块吧，企鹅就不放了，三只野生冰熊呢，放再多企鹅也是白搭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